规个代志看落来，杜议员阁算是有良心。毋过伊讲的当的，到底是啥？袂用袂用，我已经有底片啊。毋对啊，我毋是咧想杜志计画代志，那向想到小兰花。哎呀，明仔载我要上班，紧来困。袂用的，我规个头壳内底，拢是小兰花讲迄句话。地味煎，人小兰花会讲遐个话，你是互人逼的，你是咧欢喜啥啦？困袂去啦！你嘛困袂去啊？我是因为困到一半水干，我要来啉水啦。所以你毋是因为你甲大家讲，你心内有我困袂去，颠倒困了真好，无困了是？歹势，我毋是调工的啦，谁叫你后背乱讲话啊？你要创啥？是，歹势啦，我毋是故意的。小兰花，咱拢已经伫大家面头前甲话讲到安尼，哪会反起反倒？以后我要安怎做人？张德凯，你即马意思是爱我对你负责？无啊，这阵我会担，你负责顶头就好啊。就烦的呢，迄是因为张正浩乱点鸳鸯谱，我毋才安尼讲。你的意思是讲，你对我无想法？你无否认就是有哦。有你的头啦！我看我归去答应 Angela， 甲伊多元成家好啊。你讲完多元成家，嘛无爱予我一个机会哦。敢讲我真正有啥物缺点，你无得接受，还是你真正对我这个人无满意？其实你不管倒一个方面，拢真好啦。安尼就好啊，咱为什么不爱试看卖？试看卖？是啊，至少试过，互你退货我嘛甘愿啊。至少我心内无遗憾。好啦，试看卖嘛，不管是试验之前还是试验以后，我拢愿做上好的售后服务啊。不满意保证退货哦。你当做你是直播叫卖个售后服务嘞？这个来讲了上紧啊。小兰花，既然你嘛感觉我袂歹，敢会用顶一个头，答应咱试个交往看卖？我保证哦，你若真正无满意退货，我绝对袂甲你糊糊甜啊。好啦。Yes。不过这是你讲的哦，
卡数咱若是试过啊，也是无法度。到迄个时阵，你袂当阁无欢喜的爱叫。我绝对袂，绝对袂。那呢，我即马敢会当去困啊？紧去，我嘛要来困啊。小兰花，晚安。晚安。小兰花昨晚安尼讲，是毋是打算敷衍一下，就永远结束我？这哪会用的？袂用。紧用的，紧处理，好变爽。昨暝以后 Angela 愈了规暝拢无困，我不知道是不是进前上班上关系啊？即摆时间一到才自动醒起来啊。你是不是咧烦恼你的小兰花的讲话无算话啊？你往话说啊？我毋是青梅啊！我跟你讲啦，在这个非常的时间哦，就要用非常的手段。袂啊！我做人正直的，袂用强的代志啊！不是白痴哦，我讲有叫你用强的。我的意思是讲哦，既然即马恁拢已经信任对方啊，那不如归起来一个试婚好啦。试婚？对啊。既然恁两个已经住做伙啊，除了我想恁家还袂迄条以外，其他甲翁仔某哪有啥差别？无啦，你安尼讲，甲事实无合啊！我应该到底想要传家迄我啦，我哪明白？袂就听我的。毋过我是感觉安尼无啥透动。无啥特动。那我就嘛，我放水啦。袂当放水流啦！我只是好啦，我看我过去哦，好人做到底啊。嘉孝，你想创啊？我要创啊！我原底是想要放庙啦，啊，不过即马我要替你去问嘉孝讲，我敢要甲你试婚。嘉孝，小龙，你莫回来！那就早起来啊！我拄好要传早顿，敢有想要食啥？食早顿是真重要，无毋对。也毋过我即马有一件比食早顿更加重要代志要甲你讲。David， 伊讲伊要甲你，你莫会讲话啊！我知影你是为着我好，我真歹势，我口罩有够用啊！你毋免用你的手来做我的口罩。搁再讲，你拄变数有洗手无？你手的味哪怪怪？伫小兰花面头前，你莫甲我闹开好无啊？我有洗手哦。我即马是来替你制造机会啊！这个机会才好着，要把暗把。你大家看咧办啦。我当然卖把，不过应该让我家己开嘴。恁两个透早伫遐 QQ 啦啦，到底是啥代志啊？小兰花，我想要跟你试婚。小龙花，你既然昨已经讲要试看卖啊，既然要试，就爱真正去做。咱已经大做伙啊，都甲真正翁仔某差不多，你讲对吧？小龙花，你若要回答我，你讲啊，哈？啊！你甲你的小兰花的面戳安尼，你是要叫人安怎回答你？
小兰花歹势啊，我拄则动作伤较大力啦。你无爽快啊？无啦。好啦，你是老师。是啊。本来想讲冲完澡凉了，用热毛巾热敷者。我得来传热毛巾。来，小兰花来，进来。你遐紧就传好啊？当然啦，我是警察，真有效率的。安尼，敢有较好？敢若有呢。我常常因为睡姿不良就会落枕，第二天起来了，红汗就会出青的。特别多谢你啊。免客气啦。不过，拄则我讲的，你考虑了安怎？我在想，你讲的无毋对啊。咱大做伙就亲像阿母共款，所以就免。安尼表示小兰花你已经惯习对吧 ？No， 我的意思是，安尼就免搁试啊，因为搁安怎试嘛共款啊。David 用歪理咧熬假秀，假秀就用歪理咧改赢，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，假秀真正够巧。就是安尼，才要甲别人无共款啊。无就为早顿开始。哎呦 ，David 这届算是厉害哦，总算是开窍哦。哦，功成身退，本国门要来报名啊！你讲无共款，是要安怎无共款？我要来上班啊。年年，照你讲，老公要上班，是毋是应该斟一个？老婆送老公出门上班，就一个 kiss bye。那呢？有我下班就等啊。有淡薄仔甜蜜的感觉。好羡慕哦！ Angel， 你起来啊？食早顿啊？原来这就是小夫妻甜蜜的感觉。唔是啦，你莫胡白讲啦。对啦，是讲你甲张正浩结婚，甲卫生讲，就伫咧3天后。这紧哦。我答应伊，啥物代志拢交互伊安排。有人替我想，安尼照顾我，去互保护的感觉真好，我真介意。安尼真好啊。小等下，咱来去看婚纱。也毋过，我即马体力真歹，而且甲正好结婚嘛是权宜之计，敢若会去登记，要办婚礼啦。虽然讲是假，毋过嘛是同款会当穿婚纱过瘾啊。而且，就算讲你是要去登记，你嘛需要穿一身亲像白纱同款的衫。搁再讲啊，你破病了后，你还无机会去外口看看的，应该出去行行的。安尼讲嘛对吼，就算讲是暂时的，也毋过结婚是我一直以来的梦想，谁拢无法度阻止查囡仔做梦的权利。